地球不爆炸，床我都不下。谁要拿我跟猪比，猪都害怕。快看呀，这是我刚买的公主跳跳琴。哆瑞咪发嗦拉西哆，哇，可真好玩呀！妈妈妈妈，我不想刷马桶，哎呦！妈妈妈妈，我也不想洗袜子，哎呦！哎，这不是佩奇小智吗？你们慌慌张张的跑什么呢？大宇哥哥，我的妈妈非让我刷马桶，可是马桶好臭呀。大宇哥哥，我的妈妈非让我洗袜子，可是袜子也好臭呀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呀，佩奇小智，你们别着急，我想到了一个好办法。快看，我这里有两粒变身丸，你们赶快吃了。好好好，我现在就吃。哇，我变成跳跳琴上的小玩偶了，这样妈妈就找不到我了。好神奇呀，我也要吃。太好了，我也变成跳跳琴上的小玩偶了，妈妈找不到我了。佩奇小智，你们跑哪里去了？赶快跟我回家刷马桶洗袜子。